快看，外墙管道歪了6层。蜘蛛人高空作业第一视角带您体验。加美。先上来看。现场讲解使用方式。想学你也可以加入我们。做好保护，直接下墙。只要胆子够大，多练一练你也可以。这个管道做着很危险，一定要设计好施工方案，严格按照设计施工流程施工。歪管上面每2层加一个角钢支架，施工时千万要注意管道，不注意就凉凉，要当陪酱。这种管道我维修过太多了，经验很丰富，学着点。贵州的天气太热了，来2口。太热的，别来着吧。我看你。我先走了。漏斗位置加一个支架，我先把支架锤好，剩下的交给老弟。间隔1层打一个，防止以后管道下沉。大概把车顶点儿这个。对，油漆都在摔呀，下面管子。大部分支架都坏了，脚碰到管子就晃动厉害。外管上面支架已打好，刚才我要说的脚顶去。接下来先去外管下面打一个支架，防止管道下沉，然后再爬到外管中间，用力按压进去。这里直接观看按压视频。对了，好。按压进去，在每层加一个支架。3包3包。